正心、诚意、温暖、喜悦。这里是正安中医。大家好，我是正安中医的王蒙大夫。最近医院还有医馆接到很多的一些发烧、咳嗽的成人啊，一般都有。小朋友一般感冒完了，过几天没多久，家长也随着也会生病。大家都说是传染啊，但是其实我不一定这么认为，有可能也是传染，但是还有一部分，很多的时候，家长在照顾孩子的同时，可能就会彻夜不眠身体严重的透支在照顾孩子的同时，我们身体也会没有办法去照顾自己，这个是一定的，全身心的去投入到照顾孩子身上，这样的话，我们这个耗的包括我们这个身体的消耗就会更多一些。这样的话，我们身体的正气和抵抗力就相对来讲就会弱了一些。这样，外面稍微有一点风吹草动就会相应的就会被侵犯到最近北方的咳嗽，是很多的。咳嗽我们一般都是因为什么引起来的？那中医内科上讲的是分为一个外伤和内伤，对吧？但是内伤我们现在的这个其实并不是太多见除非是一些时间比较长的一些生病时间比较长的一些客人会多见一些。外伤呢，就是我们相对来经常讲的是一个风寒感冒、风寒咳嗽还有一个风热，对吧？还有一个什么呢？积食、湿伤，往往就是这样的情况下，最多的我们常见的往往都是因为寒邪引起来的寒邪它最容易侵犯到我们的这个肺位，因为肺本身是我们的中医讲的一个上焦上焦，肺它又为华盖，是不是我们经常说肺为焦脏我们内经上经常会有这么一句话。所以我们吸入进的这个空气最先进入了的是哪里？通过我们的鼻孔口鼻吸入进去，最先进入的其实还是我们的这个肺。当我们的这个肺接触到了这个寒冷的空气的时候，我们的肺位必然就会受到了一定的损伤。肺位本身就是最敏感受到了损伤还是最直接的。当我们肺功能不强的时候就特别容易这样。很多人说我怎么又感冒了我怎么又咳嗽了，我咳嗽为什么还没好，为什么这么长时间？其实都是与我们的这个抵抗力有关，与我们的这个肺气也有关中医讲肺位，肺我们中医讲叫开窍在鼻，那相应的我们就会出现一些什么样的症状？临床上经常会有打喷嚏、流鼻涕还有啥？鼻塞、鼻痒，这往往都是有关鼻子的问题。我们经常听到的一个词就是过敏性鼻炎，很多人都会有。往往过敏性鼻炎的话，对我来讲的话，过敏性鼻炎其实就是一个我们治疗感冒外感的时候，其实没有治好，是没有治利索的所以当有了这样症状之后，还有很多人嗓子会有异物感对吧？清嗓子所以就感觉到我们这个痰怎么老是咳不出来中医有这么一句话叫脾胃它为生痰之源，肺它为储痰之器。往往我们现在的这个痰生成的是因为我们的脾胃慢慢之后，时间长了，通过这个我们的清气的往上走之后，它就变成了就在我们这个肺上随着我们的气机往上它就会到我们的这个肺，通过肺去把它咳出来。其实这是一个排病的一个过程。往往以前古代医家就说，我们治咳不能去盲目的去止咳，这个我们一定是要注意。为什么是这么讲？就像刚才我们说的，老医家就说我们的这个痰它本身就是通过这个咳去把它咳出来咳出来之后你就好了，你痰就少了。往往我们是这个痰，如果你去止咳的话，盲目的去止咳，你这个痰还是在肺里，它出不去的。很多的一些病都是因为痰来作祟的，就是很多的一些邪病，比如说癫痫这一类的，很多的一些病不太好弄的一些病，往往都是因为痰邪引起来的很多问题。所以祛痰才是我们重要的一个任务，疏导肺络才是我们要干的事情，而不是就给你加一个止咳药加完止咳药你现在就不咳了，当下就不咳了，第二天就不咳了，不是这样的，也不可以这么做。如果这么做的话，就把你的这个痰
留在我们的这个身体里，那么以后一定会形成一个诱因。